林公司成立于1989年，公司本着专业的技术、完善的服务和不断的革新，来服务全世界的客户。本人是新林公司的负责人。新林公司创立于1989年，是一家专业性研发一条龙的缝纫机制造公司。为了从源头加强品质的管控，新林公司增加了 CNC 等精密机械，使整个生产流程连成一气。如此品质的管控，更能提供最好品质的工业用缝纫机给我们的客户。新林公司有3个制造基地，所有的员工都接受良好的训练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唯有熟练的员工才能拥有熟练的技术，而拥有熟练的技术，才能确保品质的稳定。新林公司所生产的新林牌缝纫机，是台湾工业用缝纫机的领导品牌之一。新林公司不断地向前迈进，勇于创新，在世界的舞台发光发亮。立基台湾，重视品质，深耕全球市场。